忘了个擦了！喜欢喝奶昔的老表注意了，喝奶昔一定要这样新鲜的，这就是纯正的牛奶奶昔，无任何添加。要积攒这么多奶昔那可不容易。用一丧标看牛老二的大腿鼓起了大包，一针下去以后，牛老二的奶昔就喷涌而出，真是没有一点点防备。可惜，属实有点可惜。要是早一点通知，很多老表指定要给他爱喝奶昔的女朋友提桶回去。这种新鲜程度的奶昔，口感一定很哇塞，但是现在全都洒在了